有些情没了就没了，终归无法再继续。有些人远了就远了，其实原本不属于自己。这个世界上谁也不是谁的永远。时光在寂冷中淡漠，人世在无常中聚散。这世上哪有真正不改的承诺，握不住的沙干脆扬了它，抓得越紧撸得越多，得不到的人趁早忘了吧。越是纠缠走得越远，念念不忘的情只会令自己一筹莫展，苦苦执着的爱只会令自己迷失方向。无论何种感情，依赖久了会成为一种负累，若形成压力他总要逃离，若造就牵绊难免会失去。可肆意畅谈也可默然相对，可紧密相连也可疏于不见。有你更好，没有你我也会把自己照顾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